看这题目，由一到一百的自然数中，为二或三的倍数，共有几个？好，那么首先我们假设 A 在集合，这是二的倍数所成的集合。那么在二、四、六、八、十、十二、十四，以此类推，一直到最后这是一百。好，那么这元素个数呢，有。这一百去除以二，我们直接写下，这是等于五十。我们假设 B 的集合，这是三的倍数所成集合，所以这里面元素呢是三、六、九、十二、十五，以此类推，一直到最后这是九十九。那么这 B 集合里面的元素个数，我们是用一百去除以三。然后取整数部分，所以呢，我们可以算出这元素个数，这是33。那么这时候，这 A 交集 B， 这集合里面元素，这是2和3的最小公倍数，那么是6，所以是6的倍数所成的集合。那么这6、12、18，以此类推，一直到最后这6的倍数呢是96。那么这 A 交集 B 这集合里面的元素个数，我们是用100去除以6，然后取这整数部分，所以呢我们得到这是等于16，我们直接把它写下来。因此呢，现在我们要算这2或3的倍数所成的集合这元素个数，那么就是要求这 A 连集 B 这里面的元素个数。那么这 A 连集 B 这集合的元素个数，这是等于 A 这集合里面的元素个数加上 B 集合里面的元素个数去减掉这 A 交集 B 这集合里面的元素个数。因此呢，我们把刚刚算出来的值带进来，这是等于50加33再减掉16。那么50加33，这是83，我们去减掉16，那么我们算出这是等于67，所以呢，我们答案就是等于67，这个答案。所以呢，这1到100的自然数中，为2或3的倍数，共有67个。这个答案。